她是三个孩子的母亲，对如何管教孩子有着自己独到的教育理念和教育方法。当我跟一个两岁三岁的孩子说，你走这边不要走那边，哎，他就想试试看，要是我跟他不同，我要是走这边会怎么样，所以他想去尝试新的体验。他曾担任美国麻省理工学院中国总面试官，而如今却是一位教育专家。他用行动告诉年轻妈妈如何提升自我。设立目标也是一个艺术，因为你要是给他太多，他会很灰心，就没有自信，就放弃。但是你要是给他太少，他不够挑战，他会无聊，也就放弃。他也是一位资深的礼仪顾问，他将礼仪视为中国走向国际化的第一课，而且这第一课应该从儿童抓起。本期嘉宾蒋佩蓉与您一同分享如何提高孩子的想象力。中国也有句古话嘛，叫做好之不如乐之，就是他做这件事情特别快乐，他就特别容易成功。对，但是每个孩子的性格都不是特别一样哈，有的孩子可能天生性格就比较容易快乐，对，那有的孩子他可能就不太那么容易快乐。针对这种情况，父母应该怎么处理？我觉得每一个人都有他的快乐点，比如我的老大跟我说，妈妈，你知道全世界能够让我最快乐的事情是什么吗？我说是什么？他说就是你坐在那边两个钟头都不动就听我讲话，这个是他最大的享受。那老二会跟我讲，他的快乐点就是我每一天给他一个小时的安静的时间，让他自己去做自己想要的事情。所以每一个人快乐的点不一样，我们需要去发现这个人能够怎么样使他快乐，然后不要硬强迫他去做他会反感的事情。当然有部分我们不能避免，比如他一定要天天洗澡还是这一类的，锻炼一些习惯，但是尽量按照他的性格去帮助他成长是很重要的。应该怎么样去发现呢？我觉得童年从头到尾都是快乐的，我们陪他玩，从游戏的过程我们就能够观察到是什么样东西使他快乐。比如要是我跟老二玩很多数学游戏，他会很高兴，但是老大就没有这个方面的需求。我记得小时候老二在院子里喜欢把石头翻出来，然后看里面的虫子什么的，他会很享受泥巴，但是这个就让我挺恶心的，所以我需要克服自己的恶心去进入他的世界。他容不容易表达出来也有关系，因为有的孩子比较宁静，那他就不会表达出来说我今天很高兴，那你就需要多多的等候啊。像我的老二，我跟他在一起静静的，然后突然间他就会冒出一句话跟我讲什么事情，那其实你知道他很快乐的，但是他不会表达出来。在这个情况下，我就需要帮助他表达，找到这个形容的这个情绪的方式。每个人的性格不一样，没有必要刻意去培养孩子一个特别乐天派的性格，是吗？现在市场有很多这种分析人性的，比如说 MBTI 分成16种，然后有9种性格的，也有4种的无论怎么分，没有人是一模一样的，每一个雪花都是不一样的，何况是每一个人。所以我们不要给他一个定义，就是外向的就是好还是内向的就是不好，每一个性格都好的。看很多小孩哈，被父母去逼着学这个班啊那个班的，其实往往有些班他们上下来是不快乐的，但父母可能是觉得你虽然现在不喜欢，但是你长大了会感谢我现在逼你，因为这是对你好的。对，这是不是也挺矛盾的？在这个方面我有2种体会啊。我是4岁就开始学钢琴，而且我的钢琴老师是我的姑姑，所以每一个礼拜我总是会挨打。他就有一个铅笔，然后每一次去，然后那个手法不对，就下去，就每一次回来就是2只手都是红红的。那我没有这个选择，因为我父亲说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他很想学乐器，他没有这个机会，现在家庭有资源了，我一定要学下去。对对对。但是呢，你知道我怎么对抗的吗？我去拿了叔叔的香烟，在键盘上烧了一个洞，然后我跟妈妈说钢琴坏了不能弹了。我就常常搞这种花样。小时候我的记忆就是妈妈追着我绕着钢琴转，然后我就爬到树上然后躲不让她找到，很反感练钢琴。但是到了10年级的时候，我妈妈帮我找了一个很有名的钢琴老师，那我第一天进去的时候，我那种无精打采的状况，她就看得出来我真的没有这个兴趣。我心里的打算就是我那时候已经考到9级了，
在加拿大就是十级就考完了，然后我认个这个老师的证就没事了，以后就不需要再摸一下再摸了，我就一辈子就不再去碰这个钢琴了。那这个时候他就问我，你喜欢听什么样的音乐？那个时候啊，排行榜是每一个礼拜要听 Top 40，哪一个流行歌是排第一名？他说我教你弹这些好不好，我们不要去弹那个古典的。我太高兴了，所以从那个时候我就开始对音乐有了乐趣。所以一直到现在，我母亲还以为是她小时候逼我爱上钢琴。现在我要是情绪不好，我会去弹钢琴什么的，这个是我的调整情绪的一个工具。到了我的孩子，我就不强迫他们了。我的老大在8年级的时候自己跟着爸爸学吉他，可能因为我们两个都喜欢音乐，我们有一个家庭乐队，然后他就每一个孩子都爱上了乐器，再加上他们去一个学校老师热爱音乐，然后就被他们说被感染了，被咬了啊，咬了以后就半夜叫他要睡觉他也不睡觉，偷偷的去听古典音乐啊，就跟我就完全相反。所以现在两个孩子都热爱古典音乐，然后他们说最后悔的就是小时候我没有逼他们去学钢琴。所以好矛盾啊，这到底该逼还是不该逼？但是呢，我也跟学校的音乐老师谈这个事情，学校的音乐老师说他们这两个是一辈子离不开音乐的，那他们不需要用音乐来谋生，不需要当音乐家，所以他们这个是一辈子玩的兴趣了。就像我先生一辈子在打网球，他不是专业的，那他会一辈子享受，所以这个是我们家的目的，不是想要他有什么技巧还是一技之能这一类的，就是他能够用这个来丰富他的人生。所以要是我们能够把这个当成目的的话，逼还是没逼，我觉得是挺次要的。就最核心的是只要他做这件事情他是快乐的就好。而且要是他选择要这样子去做，比如我现在老三他想拉小提琴，但是他要每次要练的时候都很不快乐，并不是每一件事情都会很快乐，当时是他选择要练的，我的任务就是帮助他不中途放弃。所以我会跟他排练的时候最头痛的一天就是星期一，因为星期一他要练新曲，然后在练的时候他会啊情绪好不好，很坏，那我会认同他的情绪，然后我说好了可以了吗，再来一次啊，也是重复性，我们需要平衡，需要重复的，需要学的就学，然后呢你要真的要放弃你就以后再不再回头。我觉得这个没有对跟错，我们也是因材施教，看观察孩子什么样的需要什么决定，然后帮助他根据他做的决定来付出代价。那如果总结一下的话，就是最核心的两个原则，首先第一个是他做这个事情是快乐的，他自己是喜欢的，对。其次就是说如果他自己也不是特别快乐，但只要是他自己愿意做的，对，他决定了去做的，那家长就应该支持他。对，嗯，没有必要去逼他。就像林书豪他母亲也是逼他练钢琴，到了最后也是没头没尾的啊，这个都是实验，没有对跟错。在童年的时候给他更多摸索的机会，然后呢可以淘汰，到了初中高中的时候让他做个决定，我要筛选这一两个兴趣，然后就深入化，不是广泛化。所以在童年的时候可以什么都试一试。怎么样提高孩子的想象力？你有没有什么一些具体的方法可以教给我们大家？其实啊，每一个孩子在童年的阶段都有很大的想象力。我跟大家分享这个研究啊，叫做 Marshmallow Challenge。要是你们有看过 TED Talk， 你要是上网搜 TED Talk 里面的 Marshmallow Challenge， 就是棉花糖塔的挑战。这个挑战是什么呢？每一个队伍总共有4个队员，有18分钟，然后呢利用这个有限的材料去建立最高的塔。所以在18分钟里面，这4个人要商量出一个方法来建一个最高的塔。你要不要猜一猜赢的队伍里面最多的是什么样的队员呢？最高的都是幼儿园的孩子，最低的是谁呢？CEO。 所以越小想象力越好，那越指挥性越是老板想象力越降低，因为在他的脑里只有一个正确的答案。所以我们要问的问题不是怎么样培养想象力，而是怎么样保留想象力。想象力的一些杀手是什么？是过紧的时间的安排。因为一个人要是时间安排得太紧，他没有办法去动他的脑子，发呆做白日梦。童年有没有这种经验，就是躺在这个草地上，然后看天上的云，
然后那不同的人就能看到不同的形状，有没有？比较少，会不会？第二，我觉得媒体太多，现在的这个电动玩具还有立体的东西太多。我再解释一个物理概念，比如说光是颗子性的 particle， 也是一个 wave 波段，对不对？我在解释这个的时候，我用讲话的方式跟你讲，还是我们用看书，你是不是能够用你的想象力去幻想这个光可能是什么样子的？但是我要是播了一个电影给你解释这个概念，是不是你以后每一次连接到这个概念总是会想到这个图片？所以要是我们的孩子经过太多的视频来学习的话，他就懒了去用他的想象力。什么能够最好的保留他的想象力呢？阅读可以有一两张图片，但是呢他不会把这个图片整个都像动画的这个把它给播出来。所以阅读为什么是最好的一个工具啊？是因为当孩子在那边，他听你读也好，他陪你一起读也好，他的脑子在转，而且他在编织里面是什么样的形象。比如哈利波特，我们都是先读了书再去看电影的时候，我们的孩子都对电影都挺失望的。对，为什么？没有读书想象那么精彩。对，因为这个真真实实的摆出来的时候，里面的一些形容词就没有办法表达出来。所以阅读是一个很好培养想象力的方法。那对于3到6岁的孩子来说，您建议他们读什么样的内容呢？或者家长给他们讲故事的时候讲什么样的内容？我不知道女孩子啊，女孩子可能比较喜欢这个公主类的，但是我们男孩子都很喜欢探险英雄类的这类的这个人。另外一个就是培养孩子的使命感，在孩子年幼的时候多讲一些英雄的故事，在这个时候跟孩子讨论你欣赏他身上什么样的品格。当孩子能够在除了明星跟体育球员以外还有其他的英雄的时候，这个时候他能够对他的使命感有更丰富的一个参考的一些教材，就是从这些阅读的资料里面出来的。有想象力的孩子可能也会同样有创造力。对，怎么样培养孩子的创造力呢？创造力也是建立在玩游戏上面。所以当我们对一样东西有足够的兴趣，把它当成玩，那就不会很辛苦。比如说要是我的老大喜欢乐高，你可以给他一整个下午的时间，他就在那边搭他的乐高。那老二并不喜欢乐高，你逼他在那边搭了半个钟头，他会觉得很烦，他喜欢去看他的昆虫。所以创造力就是建立在他的兴趣上，觉得这个很好玩。现在很多大师都是觉得他们领域上的东西很好玩，而且像我们也有听过有些科学家甚至因为他忙着做自己的研究忘记参加自己的婚礼这一类的，不是他们很辛苦，而是他们真的玩得很高兴，乐在其中。对，所以帮助孩子把他的兴趣建立在一些健康的嗜好上面。怎么样培养他跟周围的孩子建立一种良性的关系呢？现在学校的环境也很杂，也有不同的家长，很多家长会担忧要是他们不学会去打败别人，他们会吃亏，会受欺负。这一类的。那但是要是这个社会就是强者欺负弱者的这个社会，那以后会是多可怕。所以我们在孩子童年的时候，我们有建立一个伙伴群，然后我们有同样的价值观。比如当一个人进来我们家的时候，我们孩子会挑选一些东西他愿意分享的，那他不愿意分享的别人不能动，我们会先把他给收起来，其他的孩子看不到。这个是保护我们的孩子自己他的界限意识。我们老大什么都愿意分享，我们老二会保留比较多。这个不是对跟错，因为每个人的界限的意识不一样，所以我们有不同的游戏规则。要是我去这个朋友的家，我这个朋友他们家不允许武器，所以不能有玩具枪。那这个跟我们家又不一样，因为我们家特别喜欢玩具武器。去到每一个地方游戏规则不一样，我们先认识游戏规则，建立了游戏规则，我们到哪个地方玩的时候，我们就知道要根据什么样的群体规则来遵守。比如你要去玩这个东西的时候，你先要获取他的允许，没有的话不能去动。那要是有动的话，母亲就需要拉过去管教，还是怎么样？那这个大家有一个共同的标准的认同，那就可以去玩了。
建设他们这个社交的能力。如果说做好了您的这些事先准备好的工作，就不会认为到时候两个孩子抢玩具而争吵，然后父母也不知道怎么办这样的情况发生。争吵是正常的，因为我们人是经过跟别人争吵，然后意识到他跟我的差异，我们两个的不同，但是没有争吵的朋友不会成为很知己的朋友。我们孩子最知己的朋友都是经过很多次争吵还有这个辩论而浓厚他们的友谊的，所以我不希望我们教我们孩子避免争吵，而是怎么样去正确的解决差异跟冲突。现在的孩子大多都是独生子女，他可能就从小习惯了家里面所有的东西理所当然都应该是我的，对，所以他怎么样去跟别的孩子相处的时候克服这种自我为中心的心理。孩子跟他们有群体的互动，这个互动不是我们就把他给丢在那边没有监督他们，我们是在他们自己在玩的时候，我们帮助他们学会怎么样跟别人相处。那接下来哈，看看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可以来提问。好，我们请后面这位。我的大女儿现在3岁2个月，就接触了很多价值观不太相同的，也是独生子女的孩子。当这些孩子有一些不太好的这种表现的时候，她就模仿，所以我就不太知道怎么去跟这些小朋友相处，是在之前要给她一些规则。每一个孩子都会进入新的情况，都是我们没有办法控制的。为什么我们需要跟孩子保留很好的交流？因为他们会遇到不同的人，不同的事情。所以我建议带孩子去以前，你会跟孩子说，我们会进入这个圈子，他们跟你很不一样。回来的时候你要跟妈妈说，今天发生什么事情，我们一起来想办法怎么去应对。我们的孩子常常会去不同的圈子里面去玩耍，当他们到国内的学校的时候，也有很不同的游戏规则。我的孩子学到了一点，他说要当游戏规则改变的时候，想办法去跟欺负你那个人做好朋友，看他喜欢什么。另外一点就是不要主动打别人，但是要是别人打你，你警告了以后他不听，你要重重的狠狠的打他回去，因为这个是正义。我们不能在跟一个恶人的时候一直让步，因为这个不是正义，这个会让孩子有很大的挫败感，觉得说我永远要忍对方的欺负，我不能回首。那这个对孩子是不公平的，因为我们每一个人都有正义感，所以在一个群体处理的方式的时候，我们需要了解对方是要刻意的在要侵占你这边的界限，他知道有警告而他特意去做的，他选择要被揍了。我觉得当他看到其他的小朋友有的时候会说脏话，然后他是会觉得很好奇，有的时候很多东西他也是很想去模仿的。在他们结束游戏之后，我是要去跟他有一个沟通，和完了以后，要是他对这些话特别有深刻的印象，然后想要去模仿，我们会帮他思考这个是良言还是恶语，为什么大家这么喜欢用，他用的时候用什么用处，是用来感叹还是用来生气的时候用的，对你对他有什么用处。当你帮他思考了以后，让他自己做一个决定，他以后要愿不愿意用这个。